欢迎收听闲话春秋，听众朋友您好，我是王斌，今天继续给您讲历史故事。今天王斌给您说的是一件发生在乾隆年间的怪鸟杀人事件。话说在清朝乾隆年间，在山东住着这么一家人，这家人呢，人也不多，就4口，公公婆婆、儿子和媳妇儿。这儿子和媳妇儿刚结婚有半年。话说有一天晚上，这婆婆这老年人睡觉轻，就被什么声音给弄醒了。抬头一看，发现儿子媳妇儿的这屋子里正亮着灯，那是2半夜啊。于是就赶紧推老头子说：“你看，这都几更天了，他们屋子的灯怎么又点上了？”这老爷子正睡着香呢，正在那做梦呢，忽然被叫醒了，不高兴了，嘟嘟囔囔说：“快睡吧，人家小两口过日子，你操那么多心干嘛？”这老太太还是不放心啊，就起来去看看。结果刚一起来，刚推开自己的屋门，忽然诡异的事儿就发生了。对面儿子媳妇那屋子里的灯哗灭了，黑夜瞬间吞没了这个夜空的小院子。紧接着又传出了怪鸟的叫声，这小两口的屋子里好像有一只巨大的怪鸟在噼里啪啦的扑扇着翅膀。小两口的屋子里好像有一只噼里啪啦的怪鸟在扑扇着翅膀，然后传出了尖利的叫声，紧接着一只硕大的怪鸟破窗而出，就顿时消失在黑夜之中。老太太赶紧冲进儿子媳妇的房间一看，一见把自己给吓坏了。儿子躺在床上，肚子已经被剖开了，人早就死了，而媳妇儿早就不见了，是踪迹皆无。这事儿发生了几年以后，当地来了一个新的县令。上任一开始这县令就要看一看以前一些案子尤其是没破的案子，从白天一直看到晚上。起初看的呢都是些小偷小摸的案子，等到翻开这个案卷的时候，忽然精神一紧张，把油灯也拨亮了几分，看得更加仔细了。旁边陪着他的昏昏欲睡又不敢打盹的那师爷，见这县太爷精神紧张，凑过来一看：“您看的什么案子呀？”一看是这事儿就低声说：“老爷这案子您可以不用理会，这已经过了好多年了，这全县百姓都知道这是闹鬼，前几任县令都没理这案子，都给封存起来了，老爷你也别管这事儿了。”这新任县令一听就更好奇了，就问这师爷：“这么说这案件的经过你也知道几分？”师爷点点头。县令说：“那好你给我说说这事的详细经过，案卷这卷宗上写的没那么详细。”于是这师爷就把这几年前轰动全省的这一奇案娓娓道来。这事儿就发生在本县。本县呢有一个乡民，家中条件虽然不算是太宽裕，但是也不愁温饱，家里只有一个儿子，长大了，娶了个非常漂亮的媳妇儿。结婚半年以后回娘家，在娘家住了一个月以后丈夫高高兴兴的去接媳妇儿回家，接到之后就往家回。这当时是乾隆年间，也没什么公交大巴私家车之类的20多里地一会儿就回来了，那不是，那纯粹得靠走路。话说这个丈夫接到媳妇儿之后俩人就高高兴兴的往回走，走了20多里地之后，路经一片古墓这一片坟地，这树木阴森，十分的恐怖。在这儿这媳妇儿突然说尿急要解手。这丈夫说咱们还是别在这儿解了，你看这地儿是吧，据说闹鬼会附到人身上，咱们还是忍一下，到前面再找个地方再解手吧。可没成想这媳妇儿说实在受不了了，我很快。这丈夫只好由他去了，眼睁睁看着这媳妇儿就走进了墓地之中，消失在一片丛林里。这丈夫就在这儿等可是左等不来，右等也不来，等了好久，这等急了，
这媳妇儿才出来了。这丈夫看着她，总觉得不太对劲儿啊，因为你看这媳妇儿进这树林之前穿的是绿色的裙子，可出来以后怎么成了蓝色裙子？更加奇怪的是，这媳妇儿看上去神情恍惚啊，你跟她说3句，她不搭理你1句，就连声音举止也像换了个人似的。要不是这模样没什么变化，这丈夫还真以为换了个人呢。这丈夫以为自己眼花了，也没敢多问。等到了家，左想不对劲，右想不对劲，跟自己老爸一说，怀疑是不是这墓地里的鬼魂附到了媳妇儿身上。这老爷子一听哈哈大笑，哪会有这种事儿，八成是你太累了，你早点睡吧。于是这丈夫和媳妇儿就去睡去了。就在当天夜里发生了这宗奇案，怪鸟杀人案，媳妇儿失踪了，这丈夫死在床上，肚子都被剖开了。听完了师爷的讲述，这县令沉思片刻之后说，后来县衙里派人去看过现场吗？有没有发现什么异样？这师爷说啊，这起初啊，我们也怀疑是盗窃抢劫的案子，可是一看这屋里什么东西都没丢啊，都完好无损，也没丢银子什么的，床上的帐子都没破。有一点奇怪的就是床单不见了。最初接案的那位大老爷县太爷认为，这很可能是那家媳妇儿就在墓地解手的时候鬼魂附身，到了夜里阴气旺盛之时，就摄去了媳妇儿的肉身，杀死了那个丈夫。那既然是鬼神所为，那也不是人力所能破获的。这我们啊也没有在这个案子上再费什么劲儿了，就这么算了。这位县太爷听到此话，摇了摇头说：“不，这不是什么怪鸟杀人，这是一起因奸而成的杀人案。”此话一说，这师爷惊的是目瞪口呆啊。这县太爷微微一笑说：“先睡吧，明天我要重新审理此案。”到了第二天一大早，这县令啊就派人把这个丈夫的父母和媳妇的父母都给叫到堂上，问他们：你们各自所在的乡村，你们各自所在的家附近啊，最近几年有没有无故外出，好久都没回来的人呢？这媳妇的父亲想了想说：我们村有个姓戚的啊，亲戚的戚，已经消失好几年了。他离开的时候很突然，从此之后再也没回来过。县令一听，马上问：那他是在怪鸟杀人案之前离开的，还是之后离开的？那位想了想说：应该是同一时期吧，就那几天。县令一拍公案，就是这个人。紧接着县令就派衙役去把这位姓戚的父母给抓了过来，然后就详细询问此人去过哪儿啊，原来经常去哪儿，或者经常去哪儿玩，然后就按照他父母的叙述派官差前去稽查。这官差啊就到了清江浦这个地方，就是现在的江苏淮安啊，就到了那儿去了。在那儿有一个酒馆里，正在那儿歇脚呢，忽然看到这酒馆柜台后面的老板娘很像是当年那个失踪的媳妇，但是官差们假装没看见，继续喝酒。没过多久，这酒馆的老板回来了，大家一看正是那个姓戚的。行，什么都甭说了，官差们一拥而上，把这俩人就给抓住了，带回县衙。也许是多年逃亡，早就精疲力尽了，这姓戚的往大堂上一跪，就竹筒倒豆子，把事情一五一十的经过全都说了。原来啊，那个媳妇儿和这个姓戚的是同一个村子的，早就勾搭成奸了。媳妇儿嫁出去之后，俩人就断了联系。
但是在媳妇儿回到娘家那1个月里，又和这个姓戚的旧情复燃。这俩人就合计着把丈夫杀掉，但是又怕官府发现真相，于是就精心策划起了一起诡案。这媳妇儿故意在丈夫接她回去的路上强烈要求去墓地去解手，然后趁机换掉衣服，装成一副鬼上身之后精神恍惚的样子，然后晚上悄悄打开房门，放那个姓戚的进屋，捂住丈夫的嘴，然后把丈夫开膛破肚，残忍杀死。之后这媳妇儿溜出屋子，到公公婆婆的窗户根下面制造声音，惊醒老人。与此同时，这姓戚的在后背上插上纸糊的翅膀，然后戴上鸟嘴一样的面具，点燃油灯。这被惊醒的老人关心孩子必然会注意到屋子里亮着灯。就在他们一出门查看的时刻，这媳妇发出暗号，姓戚的吹灭油灯，一边扑扇着翅膀，一边发出怪鸟的叫声，然后破窗而出，逃之夭夭。从此就带着那个媳妇远走高飞了。可能还有人会问，你不是说还丢了一条床单吗？这么详细的事儿你都能记得起来。这床单是因为在杀害那个丈夫的过程中，那丈夫也肯定得剧烈挣扎呀，这床单上就留下了凶手的血手印儿。为了害怕这证据留下来，所以干脆把床单也给弄走了。至此，这个怪鸟杀人案真相大白。多年的悬案终于破解了，大家在惊叹之余，不禁就问这县太爷，您是怎么判断出这怪鸟不是人扮的？这县太爷哈哈一笑说，这不是明摆着的事儿吗？如果真的是妖精作怪，那要人性命，吸人精气也好，收人魂魄也好，那是眨眼间就能办到的事儿，哪有妖精掂着刀子把人肚子给划开的还把人家床单给拿跑的？那不可能嘛！这县令说的确实是真的可能这个今天的人听起来觉得没什么，但是当时人听了之后，那是深为钦佩因为古代那时候人都很迷信鬼怪故事多，鬼怪致人死的这方式也很多，但是真的一般来说很少听到有什么鬼怪拿着刀把人肚子给刨开的，那最多也就是什么吸精气引鬼上身或者惑其心智让他自个儿去自寻死路等等等等。那掂着刀把人给捅死，那是鬼怪干的事儿吗？人家一般不干这种低档的事儿。这说到这儿再讲2个好玩的故事。在古代的很多笔记小说里面都记载着这样的一些和鬼怪有关的事儿比如《子不语》里面就讲了一个骷髅复仇的故事。说这个在江苏常熟有一个叫孙寿军的人，你看这说的有鼻子有眼的，名字都有叫孙寿军据说这个人呢胆儿大但是这个经常爱搞恶作剧对鬼神不敬。有一次要外出，忽然想解大便解大手，于是呢就找了一片坟地在那儿蹲着。到那儿看到荒野之中有一个骷髅就是死人的头颅，然后这个家伙就蹲在这骷髅上面，一边蹲着一边大便，一边还问这骷髅，怎么样，好吃吗？没成想忽然骷髅说话了突然说了一声好吃。结果这声吓得这孙军寿裤子都不带提的，撒腿就跑，就往家跑。没成想这骷髅后面跟车轮似的打着滚的追他。孙寿军面如死灰的逃到家，从此之后就得了一场大病，每天自个儿吃自个儿的大便，一边吃一边还说好吃吗？3天之后死了。这还有一个更惨的故事那是在南朝刘义庆在《幽民录》中记载了这么一个故事。说有一个何参军他外出办事，走到野外内急也是内急，要解手，这慌不择坟，就一泡尿撒在这个骷髅头上，也是一个骷髅。回去之后睡觉的时候就梦见那骷髅给他托梦，说早晚要报复他。把这个何参军给吓得晚上不敢上厕所。
可是不上厕所怎么办呢？这急呀！于是就在自家院墙凿了个洞。这为什么在院墙上凿了个洞呢？那这个姓何的想，不能这个尿在自己家院子里啊。于是就把纳化儿是吧？这个古语说纳化儿就是现在这个男性的泌尿器官就把纳化儿伸到这个洞外就解手正在那撒着呢，突然过来一只大老虎。这大老虎大概是半个月都没吃饭了，然后饥不择食。接下来的故事我就不用再说了，你可以想象得到。所以说这些故事里都包含着古人的厚道，死者必须得到尊敬，哪怕是暴尸荒野也不能凌辱，何况在墓地里小便还要在杀人之后把罪责推到鬼的身上，这样的行为鬼都不能放过你。好了，今天就和您聊到这儿，下期咱们再接着聊，下期再会。